冬泳因对身体有益深受中老年人的喜爱，可是冬泳真的对身体有益吗？本期节目将为您解答。这里是原来如此实验室，我是盛春，我是观众联络员赞义。在生活当中啊，那些司空见惯而又难以解决的问题，在这儿为您求证，为您解答。好奇心是人类的天性，保持你的好奇心，天天都有精彩。哎呀，这可怎么办呢？哎呦，这什么事儿啊，这么为难？是这样的，这次啊，是一位来自黑龙江省黑河市的张鹏观众，他来了这样的一封信。他说他60岁的父亲突然提出要去冬泳。他听说呢，这冬泳可以预防这心脑血管疾病。这张鹏就觉得去冬泳恐怕会伤害身体。可是呢，他又劝不了他父亲。于是乎，这父子俩就争执不下。他特想问问我们说，这个冬泳到底能不能够预防心脑血管疾病，对不对？对呀，您给出出主意啊。这个问题，这样，咱们先让我们的调查员啊，来问问大伙儿的这个问题是怎么看的。为了弄清楚冬泳锻炼是否能够预防心脑血管疾病这个问题，调查员千里迢迢来到黑龙江省黑河市，收集大家的看法。我觉得应该可以预防。我认为这个不能。可以预防心脑血管疾病。应该是可以预防心脑血管疾病的。因为它促进那个血液循环，还有就是新陈代谢。特别是老年人进去突然一刺激，对他身体那个血压呀或者什么可能会更高，对他的身体影响更大。但是其他运动也可以，从夏天或者秋天开始就应该循序渐进的逐渐去训练。群众的观点可以汇总为：一，可以预防，因为人体在受到冷的刺激以后，血管收缩，血压上升，这种锻炼可以预防；二，可以预防，其他锻炼也可以；三，不能预防，寒冷天气反而对身体有害。哎，你看你看，认为冬泳可以预防心脑血管疾病的理由非常充分，可是认为不能预防的也不能忽视。因为很多人提到了这个冬泳会损害身体的健康。这个怎么办呀？别着急，这问题啊总会解决的。但是我不知道你注意到没有啊，咱们观众提出的第二点意见。第二点，哎，就是说它可以预防疾病，但是另外的锻炼也同样能够达到预防的效果。哎，我比较赞同这一点。哎，至于这个冬泳啊能不能够预防心脑血管疾病还有待于证明。但是既然我们今天这期节目说的是冬泳啊，我们首先带大家了解一下冬泳。冬泳是指冬季在室外水域自然水温下的游泳，气温低于10摄氏度和水温低于17摄氏度为冬季冬泳的标准定义。和常温游泳相比，冬泳运动在时间上有明确规定。一般来说，水温为1摄氏度，有10米；2摄氏度，有20米。医学家已经证实，人体在冷刺激下，肌肉组织为了保留热量，会下意识的收缩，其表现为寒冷的天气下人会打哆嗦，而每次打哆嗦都会爆发出大量的能量来对身体进行保护。同时运动也会产生热量，因此冬泳人在短时间内皮肤不会被冻伤，长此坚持还能形成皮肤耐寒抗冻的本领。真冷啊，在这么寒冷的环境下游泳还真的是需要胆量和毅力。你看，要不怎么说这个冬泳是勇敢者的运动。可是这冬泳它到底能不能预防心脑血管疾病呢？对了，咱们今天要做的实验就是冬泳到底能不能够预防这个心脑血管疾病。但是实验之前我想带大家了解一下。心脑血管疾病就是指心脏血管和脑血管的疾病统称，主要包括高血压、动脉硬化、脑供血不足等等，主要是与平时的饮食、运动、心态、遗传等多方面因素有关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人体动脉血管壁上的一些物质会逐渐被氧化而变硬，容易导致血管收缩能力下降。此外，人体的血液中含有高脂肪、高胆固醇等物质，在流动的时候，这些物质很容易粘附在血管的边缘，长年累月以后会引起血管变窄。而这些我们肉眼看不到的血管变化，就很容易会引起高血压、动脉硬化、
脑供血不足等疾病，因此心脑血管疾病直接表现为血压和心率的失常。在临床上，医生们通过每个人的血压和心率的检测，就能判断心脑血管的健康情况。血压的变化，那和冬泳有什么关系啊？这有什么关系啊？现在我也一时说不上来啊，但是我知道咱们现在的调查员已经到了黑龙江省黑河的冬泳场，就在那儿。至于这个冬泳啊，跟这个血压有什么关系，咱们赶紧看看冬泳到底对人的心脑血管状况会带来怎样的影响呢？2011年2月，我们的调查员来到黑龙江省黑河市的冬泳场地。在这里，黑河市冬泳协会的队员们将配合我们完成实验。2月28日，实验开始，当天气温是-4摄氏度，游泳池的水温是0摄氏度，时间已是中午，游泳池里面依然覆盖着薄冰，冰层厚2厘米左右，整个冬泳池长10米，宽3米。本次实验将在这个游泳池中完成。在临床，医生们通过检测血压和心率来判断心脑血管的健康情况。为此，本次实验将分别对比队员们冬泳前后的血压、心率变化。为保证实验过程中的安全以及测量准确，黑河市第一人民医院的医护人员将全程配合。实验开始之前，医护人员测量并记录了队员们冬泳前的血压和心率。测量记录后，队员们按照调查员的要求，在冬泳池里游泳20米后上岸，接受血压和心率的测量。通过这个医护人员记录的冬泳队员心率和血压变化一览表，我们可以看到队员们在冬泳运动上岸时的血压普遍由高压120、低压80升到高压160、低压110左右，要比冬泳运动前高出30毫米汞柱，而心率则比冬泳前高出每分钟30次。实验结果，冬泳后的血压比冬泳前平均高出30毫米汞柱，心率快每分钟30次。这冬泳运动员们下水之后，比这下水前高压和低压都普遍高出了30毫米汞柱。所以我们建议没有经过训练的人不要突然的进行冬泳。比如说刚才我们已经看到了，冬泳的时候这个血压变化是非常大的，已经超出了人体正常的血压变化的这种范围。哎，很多人第一次冬泳的时候很可能出现高血压的症状，再想想这个冰冷的水那能不危险吗？我明白了，这冬泳运动员他之所以没有危险，是因为他们已经经过了长期的训练，身体已经能够适应这种寒冷的刺激了。对。哎，但是我还是想问，这冬泳带来的血压变化和普通运动带来的变化有什么区别？有什么区别？咱们对比一下就知道了。同样是游泳，冬泳和通常在室内游泳相比有何区别呢？为此，第二天调查员与冬泳队员们一起来到黑河市某游泳馆内，我们将在这儿完成对比实验。当天游泳馆内的温度是30摄氏度，水温为28摄氏度，远远高于室外。医生们同样会测量并记录队员们在游泳前上岸时的血压和心率。为确保对比实验的准确性，调查员请队员们使用冬泳时的泳姿有相同的距离，保持同样的运动量。通过游泳前后的心率血压变化一览表，我们可以看到队员们的血压由游泳前的高压120、低压80上升为高压135、低压85，比冬泳后的血压低25毫米汞柱，而心率普遍上升每分钟10次，比冬泳后的心率低每分钟20次。实验结果，游泳上岸时的血压比游泳前高出15毫米汞柱，心率比游泳前快每分钟10次。这下你知道这冬泳和其他运动引起的血压变化不同了吧？但新的问题又来了。你想，同样的泳姿，同样的距离，只是环境不一样，这为什么血压的变化就这么大？为什么？来看资料。医学家已经证实，游泳可以增强人体的心肺功能，消耗更多的脂肪。在常温游泳时，
心脏和肺的运动会加速，来保证血液为身体提供足够的氧气。和常温游泳相比，冬泳运动则强化了游泳中的低温刺激，而人体受到冷刺激，体表血管会迅速收缩，使得血流通道变窄，而此时人体的心脏增加了全身血液的泵出量，血液流通量变大，因此冬泳更容易导致血压升高，水温越低血压升高越大。这心率的变化和血压的变化大致相同，都是冬泳后的变化比在室内游泳的变化要大，可是这些变化和预防心脑血管疾病有什么关系呢？是啊，这到底有什么关系？上模型啊。我现在就用这个来代替人的血管。大家知道咱们人体这个血液的流动啊，它的动力呢，一是来自于心脏的这个收缩，再一个呢就是来自血管本身的收缩和舒张。所以一旦这个血管的弹性降低了之后呢，人就可能出现这个头晕啊等等症状。大家看，当这个血管弹性不好的情况下，这个血液只能流到这么远。冬泳的锻炼啊，恰恰能够锻炼血管的弹性。现在我给它施加压力。他的左手现在在施加压力，看现在血液流的距离就越来越远。你这也做得太简单了。那你说说这弹性是怎么锻炼的？你问他。你看刚才我们看到的冬泳这个运动员下水之后啊，这个血压的提升了30毫米左右。当人在受冷的时候啊，这血管会收缩，这时候血压就会上升了。当刺激结束之后呢，这个血管又恢复平复，这个时候恰恰过程当中啊，让这个血管弹性得到了锻炼。看来啊，这冬泳还真的是对健康有好处。哎，没错，其实啊，冬泳啊不仅仅锻炼血管的弹性。这个是我做的一节血管模型，我用这些啊来代表血管中的甘油三酯和胆固醇。如果在冬泳的时候呢，就会像现在这样。好，我们注意来看，人体在受冷的时候啊，可能本身会产生很多这个代谢类的激素哈，由这些代谢类的激素呢，可以降低人体当中胆固醇啊，还有甘油三酯的含量。哎，你看，现在里面的东西都已经化干净了。现在这血管的问题你是说清楚了。那么心脏的问题呢？一起来看。长期坚持冬泳会带来怎样的变化呢？这次的实验，我们选择了一位特殊的志愿者，已经71岁的吴化民老师。吴老师退休前是黑河市体育中专学校的副校长，已经游泳40年，冬泳13年。而且吴老师隔几年就会到医院进行一次全面的体检，医院会完整的保留他这些年的体检报告。在征得吴老师同意后和医生们提供安全保障的前提下，我们特意为吴老师安排了一次冬泳测试，分别测量了他在冬泳前后的心率和血压。之后我们请医院为吴老师做了一次全面的检查，以便和13年前吴老师开始冬泳前的诸多数据一一对比。这是他的那个主动脉，这是心脏里边的一个大血管，他这血管的弹性呢真的挺不错的，他70多岁的老年人真的挺不错，你看这就是有弹力波什么都存在，都挺好。这是他是那个心脏的一个心腔，从这里边可以看着心脏的这个收缩功能，他现在的收缩功能特别好，因为这70多岁了，到这种程度就挺不错的。通过测量我们可以看到，无论是在运动还是在日常生活状态，吴老师的心脏功能各项指标和13年前相比都有明显上升。和同龄老人相比，吴老师的身体状态非常好。检查结果，冬泳锻炼对心肺功能很有好处。哎，原来冬泳有这么多的好处呢。来自黑龙江省黑河市的张鹏观众，冬泳呢可以使您的血压和心率在短时间内快速上升，然后又平复，这对于预防心脑血管方面的疾病有着积极的作用。因此啊，您应该这样告诉您的父亲，冬泳运动一定要慎重选择，因为毕竟冬泳不是适合所有人的运动。
这位来自黑龙江省黑河市的张鹏朋友您好，冬泳是可以预防心脑血管疾病的，但是它也有其特殊性，如果您的父亲想要参加冬泳运动的话，一定要到正规的医院进行相应的体检，如果他伴有高血压等一些心脑血管疾病的危险因素，要等他平稳之后再进行制定合理的科学的冬泳运动计划，因为入水之后的40分钟是一个相对的不安全时期。研究表明啊，人在这15摄氏度以下的水温当中锻炼的时候，这身体机能会出现衰退的情况，而精神状态却会特别好。所以冬泳人啊，在这个游泳的时候，他会觉得他的精神状态和体机能的状态不统一。对了，这就叫做反应不安全期。所以冬泳人，尤其是电影区之前的这个老年人，在冬泳的时候，一定要合理的度过这个反应不安全期，才能保证自己的安全。哎，来自黑龙江省黑河市的张鹏观众，您听了我们今天的答案还满意吗？祝福您的父亲啊健康长寿，欢迎更多的观众给我们提问，由我这个观众联络员替您转达。届时将由我们共同来为您回答，您会发现生活当中那点事儿。原来如此，原来如此。鸽子身上具有磁场的猜测究竟是不是真的？它们身上的磁场又在哪里呢？实验人员将采用不同的实验为您解密，为您证明鸽子是怎么找到家的。原来如此，敬请收看。